来看到的是台北市政府小内阁人事大地震。曾经担任电视台记者的魏问萱，她曾经为了担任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助理的男友谢克良，杠上了邱意莹。而她4月开始会接任北市府副发言人。这回北市府是有6个局处首长都换人，也引来了议员的批评。人家助理，你跟他吵架干嘛？我那跟他吵架，他带了一个大剪刀进来耶。和民进党立委邱意莹当面对呛。前电视台记者魏问萱去年在立法院采访时，以记者身份替担任国民党立委徐巧芯助理的男友谢克良护航，遭电视台惩处。不过记者生涯结束了，政治生涯倒开始了。他将进入台北市政府担任副发言人。自己团队这个工作变多，是需要增加薪水吗？谢谢大家。为何找魏问萱加入团队？台北市长蒋万安没有多说。不过这次发言人团队年轻化，发言人由原副发言人李正轩升任，副发言人蔡婉容、叶向元、魏问萱平均年龄只有29岁。外界分析，蒋万安是为了2026选举招募新血筹组蒋家军。没有所谓大家在讲的蒋家军，只有台北队魏问萱的加入啊，其实更多的女性来加入，以及年轻势力的加入呢，我相信呢能够让大家看到整个发言团队的新气象。北市府人事大地震，还包括6位局处首长都换人，其中最受瞩目的是原发言人兼任青年局长的英伟卸下发言职务，转任研考会主委。年仅33岁，有10年政治新闻采访经验的于翔将接任观传局长，成为北市府最年轻的局处首长。风吹跟职位的调动，完全让人看不出逻辑跟脉络。人事安排是出自蒋万安自己的心意，还是有谁才是那个幕后的推手？蒋万安入主北市府后，小内阁变动频繁，到底是为了施政顺利，还是政治盘算？市民心中自有评断。记者林派张永轩、江成俊台北报道。